胖虎，你也在吃西瓜啊？等会吃完了西瓜，我们把西瓜皮丢在地上，让别人滑倒。小僵尸，乱扔垃圾是不文明的行为，而且别人踩到西瓜皮会摔倒的，我们不能这么做。你不干，那我就自己干。哎呀，是谁丢的西瓜皮害我摔了一跤？胖虎，是不是你乱扔的西瓜皮？奥特曼叔叔，这个西瓜皮不是我扔的，你错怪我了。奥特曼叔叔，西瓜皮就是胖虎扔的，我刚刚亲眼看到了，就是他扔的，你看他手上还拿着西瓜呢。胖虎，我对你太失望了，本来以为你是一个讲文明懂礼貌的好孩子，没想到你竟然乱丢西瓜皮，还诬陷小僵尸。奥特曼叔叔，西瓜皮是小僵尸扔的。原来是这样，对不起胖虎，是我错怪你了。小僵尸，你太过分了，我要带你去找你的家长。